是2024年的3月31日，也是我们石家庄马拉松大赛开跑的日子。现在的时间呢是6:30，选手们呢已经陆续的开始进场了。据说呢，本次大赛呢参与人数高达30,000多人。今天的起点呢是在解放广场，以中山路和玉华路为主赛道，终点在火炬广场。今天呢，我也是参赛的其中一员，不畏名次啊。我听说补给站里边东西非常的丰盛。补给站丛台酒，石家庄马拉松战略合作伙伴是吧？这是啥呀？这爆米花，那个好吃吗？啊啊啊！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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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啥味儿的？那个香菇味，这味儿也不赖是吧？好好好好好好，来，那这香蕉挺新鲜啊！来，好。丛台窖零酒可是咱们河北的代表作，今天啊也为咱们石马来助力，给参赛选手们助威加油了。丛台品牌不仅专注于浓香型白酒的酿造，更深耕于河北这片热土，也陪伴今天每一位奋勇向前奔跑在赛道的我们，也见证着每一个振奋人心的时刻。跑完了，虽然没啥名次，但是重在参与。参加狮子马在3小时内达到终点的，还能获得破三的丛台纪念酒，这也太有意义了！举杯庆此刻，共饮丛台酒。这不仅是对比赛成绩的肯定，更是对自我挑战的鼓舞。今天冲向前方，共饮丛台庆功酒。